我从出生开始就已经会呼吸了呀，为什么还要学习如何呼吸呢？如果你也这样想，那今天这支影片你一定要把它看完，因为有90% 的人呼吸方式都错了，这可能也包含你跟我。大家好，欢迎回到 Beyond Road Trips， 我是罗莉。频道会分享人生公路旅行当中所遇到的各种关卡，并且提供可行动的解决方案。如果我的分享能够帮助到你或你的朋友，那就再好不过了。全世界有1/2的人有打呼的问题，有1/4的人每晚都打呼，而在美国有26%的成年人有呼吸松止的问题，而在台湾大概是2.6%左右。一般人可能会觉得，打呼很正常啊，我也是常常会打呼啊。其实啊，打呼不论多少都不正常哦。另外还有一种情况叫做 email 呼吸中止症，这个发生率高达80%左右。所谓 email 呼吸中止症呢，就是指太在乎眼前所正在关注的事情，尤其是自己认为非常紧急而且重要的事情，不知不觉就忘记了要呼吸。而呼吸中止啊，是一定有健康上面的风险的。研究还发现，有40%的人有鼻塞的问题，有将近1/2的人是用嘴巴呼吸的。造成这个原因可能会有像压力啊、发炎、过敏、药物，或者是空气干燥、空气不好、污染等等的这些导致的。而研究人员也发现，习惯频繁的用嘴来呼吸，可能是因为现代人的头颅正面越缩越小所导致的。伊凡斯是美国的牙科医师，他也是古今人类头骨口腔的研究员，研究着几百个头骨，从几百年前到几千年前都有。还有一位早年加拿大的牙科医师普莱斯，他为了研究头骨，他也是踏遍了各个地方的部落原住民所在地，包含了有非洲、阿拉斯加、加拿大、纽西兰的部落。而2位的研究都不约而同得到了一个结论，那就是过着原始生活的人类们，他们不用牙线，不刷牙，也不看牙医，可是他们的牙齿排列都非常整齐哦。如果观察远古人类的头颅，就会发现他们的脸是往前长的，嘴巴宽大，呼吸道也比较宽大，所以呢，呼吸非常畅通，没有阻塞的问题。或许他们也没有得过什么鼻窦炎啦、呼吸中止症啦，或者是一些呼吸道的慢性疾病。而现代人的头骨呢，则是相反的。现代人的头骨脸是往后长的，所以下巴往后缩，然后颚骨呢会变成拱起来，导致于往上顶的上颚会压缩到鼻腔的空间，使得鼻腔呼吸道变得狭窄，然后往内缩，所以才会容易有呼吸阻塞的问题。这也导致没有足够的空间让牙齿去生长，因此牙齿的排列总是非常不整齐，还需要去矫正。但是呢，人类是唯一哺乳类动物当中会有咬合不整齐的问题，或者是咬合过度、颚骨错位等等这类型的问题。究其原因，远古人类懂得用火去烹烤食物之后呢，就大大的降低了那些能量原本是要用来咀嚼生肉，或者是肠胃要来做消化或分解食物所需要耗费的那些大大的能量。而多余的这些能量呢，则给到我们身体有机会去扩大脑容量。而扩大脑容量之后，就变得会压缩到我们的鼻窦、鼻腔的空间以及口腔的空间。在比其他物种更灵活、更聪明、更长寿之余，同时之间我们竟然阻塞了我们的呼吸道跟喉咙，这也害得我们呼吸更加困难。
所以往后便造成了会有一些鼻窦炎、慢性的这个呼吸道疾病，或者是呼吸中止等等的问题。而且睡觉的时候可能还会被自己呛到，也就是打呼。相关的研究也发现，在部落原住民开始西化之后，他们的牙齿排列，还有口腔，甚至于整个脸型的结构都改变了。而这个其实也跟频繁用嘴巴呼吸的人的头颅空间结构呢，这些特征是非常相近的。1970到80年代，有一位医生哈德福，他做了一个非常残忍的实验，他把猕猴的鼻子塞住，强迫他们只能用嘴巴来呼吸。过了短短几个月，这些猕猴的脸变长了，下巴松弛下来，而且眼神呆滞。这个实验之后，大家发现用嘴巴呼吸一定会改变身体还有呼吸道。使用嘴呼吸会造成口腔的压力变小，后面柔软组织就会因为这样松弛，而且往内缩，压迫到我们的呼吸道。这个时候呼吸就会变得很吃力。那身体为了要让我们呼吸进更多的空气呢，上颚变成 V 字形往上顶到我们的鼻腔位置。那鼻腔位置当中的那些精密结构，本来是要用来过滤这些气体、细菌啊等等的污染物，这包含就是制造一氧化氮的这些空间呢，就会被压缩下来，导致于我们的气体进入到鼻腔，或者是甚至进入到口中的时候，它就会被阻塞。那被受限、被阻塞之后呢，我们的呼吸就更困难，所以就没有办法用鼻子呼吸，这变成是鼻塞的一个状态。因此，越用嘴巴来呼吸，就会越想要再用嘴巴来进行呼吸。而用鼻子呼吸的话，则是相反，鼻子吸气进来之后，会经过鼻腔还有鼻窦空间，产生一氧化氮。这些气体会跟随着这个空气，然后再往下走到气道的部分。后方的柔软组织会因为空气进来的这个挤压，并因此它的这个肌肉或组织会变得比较有力，而且比较紧致。那我们呼吸道就是畅通的，呼吸没有任何的阻碍。因此，越用鼻子呼吸的人就会越习惯、越常用鼻子来呼吸。有一位作者兼作家叫做奈斯特，他跟一位研究呼吸的达人欧尔森一起进行了一个呼吸的研究，去研究用鼻子呼吸与用嘴巴呼吸在生理上面有没有什么样的变化。这个实验呢，大概是分成前10天，他们强迫把鼻子塞住，只能用嘴巴来呼吸，跟在10天之后开始使用鼻子呼吸中间的一些差异。在实验的第1天晚上，他们就发现了打呼呢增加了1300%左右，呼吸中止的次数也增加了4倍。同时之间还发现自己口干舌燥，导致于喉咙痛，然后肺部也很不舒服。在实验5天之后呢，他们量测了这个血压，发现血压已经上升了13个单位，进入到高血压的第1期了。同时心率的变异性降低，表示身体现在正处在压力的状态之下。另外他们也发现脉搏变快，体温下降，脑袋很混乱。在运动之后呢，则发现自己并没有比运动之前更有精神，反而是在头晕、想吐，还有呼吸困难的状况之下。实验的10天之后，打呼的情况比第1天增加了4320% 左右，而且呼吸中止的次数也来到了25次之多。这已经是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了。血氧浓度也降到了85%以下。其实大家要知道，就是当血氧浓度降到90%以下的时候，身体当中在输送氧气的这些血液呢，就没有办法很好的到各个组织与器官那边做交换。长期下来呢，就会导致某些器官可能会衰竭，包含可能心脏，或者是忧郁啦，或者是记忆退化啦，还有可能会夭折的一些问题发生。
而用嘴巴呼吸，还有一个问题是，身体会丧失40%的水分，造成口干舌燥，而且还有频尿的问题。16世纪的荷兰医师莱蒙纽斯，他被誉为是研究打呼的第一个人，就曾经提到说，睡觉的时候用嘴巴呼吸呢，会导致于下巴往下拉长，口腔跟上颚就会因为空气直接进入之后，导致于口干舌燥，很想要喝水，想要补充水分。而一般来说，深层的睡眠状态底下，我们的脑下垂体会分泌一种荷尔蒙，叫做抗利尿激素。这个激素呢，会去协调我们的细胞在睡觉的时候多储存一些水分下来，这样我们才不会在半夜睡觉的时候想要一直喝水，或者是需要去排泄。这些讯号的物质呢，在深层睡眠的时候才会发生。但是如果深层睡眠不足，像类似呼吸中止症的情况发生的话，抗利尿激素就不会在此时分泌，那大脑就会收到讯号说，我们需要喝水咯，已经口干舌燥咯的讯号。那这个时候身体就会觉得说，我想要喝水，我需要补充水分，但同时之间，也没有办法就是一觉到天亮，因为你可能还会有频尿的问题。这就可能解释了某些人为什么睡觉的时候有可能会口渴跟频尿的问题发生。以上的这些听起来会不会很绝望呢？有没有机会可以改善嘞？以下这个案例的分享呢，可能可以给大家一些信心。刚刚提到的那位牙医师伊凡斯，他有一位7岁的小病患，他平常呢非常遵照金字塔的这个饮食法则，加上又长期都有在从事户外活动补充维他命营养均衡等等的，看起来都非常健康。因为他出现了以下的几个症状：黑眼圈非常重，牙齿呢是乱七八糟的长，所以牙齿排列也很不整齐。他也有鼻窦炎、鼻塞，然后甚至是打呼很严重，呼吸中止、气喘，然后还包含对食物、宠物，还有一些就是污染源的这个过敏反应也很严重，所以才找到伊凡斯来协助。经过2年的治疗之后，这个小病患他的情况基本上可以说是改头换面，换了一个人，因为他的黑眼圈消失了，眼皮也没有之前的下垂了，本来蜡黄的皮肤呢也变得在闪闪发光，然后脸型也变宽了，因此他的牙齿排列也恢复到比之前还要自然的状态。自从他开始用鼻子呼吸之后呢，打呼啦，或者是气喘啦、过敏甚至呼吸中止这些情况都渐渐消失不见了。伊凡斯还有许多类似的案例，不论大人小孩呢，包含他们的脸型回正了，牙齿排列可能也变得比较整齐、比较舒适，然后回到自然的一个状态。自己同时也发现血压好像下降了，然后忧郁也好转了，头痛呢也消失了。综合以上的所有案例还有说明呢，可以总结出几个关键点，并且我们也提出几个方法，可以让我们的生活融入这些方法，可以看看有没有其他更好的改善，或者是更适合自己的生活方式。第一个，我们刚刚提到嘴巴的宽度会影响我们的呼吸道还有上颚，我们要训练的就是我们的这个嘴巴后面的这个呼吸道的这个颚部的宽度呢，可以让肌肉紧致起来，有力量。大家可能可以检视一下自己的饮食习惯，是不是有太多的食物是属于加工过的食品，或者是太过于软化的软质的食物。我们可能可以多尝试在食用原型食物来替代这些软型或者是加工的食物，并且一定要记得在吃东西的时候要去咀嚼，我们要去训练我们后面这个上颚的后端的这个肌肉组织，让它更有力气、更紧致。那我们也可以经常做舌顶上颚的动作，或者是咀嚼口香糖，
来训练这个咀嚼肌，让它避免向内缩或松弛。我们要训练用鼻子来呼吸。刚刚提到那些就是原住民部落的母亲，他们在喂完宝宝之后呢，都会主动的用手将宝宝的嘴巴合上，那合上之后才让宝宝去睡觉。这样做的原因呢，就是要让宝宝习惯于就是呼吸的时候是从小就知道要用鼻子呼吸。在睡觉的时候呢，可以在这个头顶的下方就是垫一个枕头，让我们自己不容易用嘴巴呼吸，而是需要用鼻子来做呼吸。再不然，如果这些都会太过于被动的话，我们其实还有一个方法，就是可以用那个 Nextcare 的胶带，我贴在嘴巴的上下，把嘴巴这样封起来，然后尝试着大概在前3天到5天左右，需要一段时间来习惯它，之后比较不会半夜把它撕掉。那久而久之，习惯用鼻子呼吸之后，很多的身体情况应该也会有改善。那目前我自己也在做这个方式的挑战，那看看之后有没有机会，有什么样的感受来再跟大家分享。第3，增加肺活量。就算呢，我们今天都已经懂得如何用鼻子好好的呼吸之后呢，我们也需要就是让身体所吸进来这些气体有地方可以进，尤其是深入到肺部的底端。那所以说做呼吸伸展这件事来扩大肺活量呢，就是非常必要的其中一项。那如何扩大我们的肺活量呢？首先第一点就是建议大家可以运动，尤其可能做皮拉提啊，或者是做瑜伽等等，去把我们的肌肉伸展开，让它有更大的空间可以流动。再来就是高声的唱歌，如果不是很习惯唱歌的人，可以改用唱诵经文的方式，什么样的经文，什么样的宗教，或者是都可以。甚至是说，如果你今天是想要看着故事书把故事讲出来，这样也是可以的。基本上就是要让自己的这个气体升到它有空间可以去扩大我们的这个肌肉，还有这个肺活量。那第3个呢，是我们之前影片也曾经介绍过的，就是我们呼吸法的练习。主要就是需要延长我们吸气、吐气还有闭气的这个时间，其实这样做呢，就可以让我们的身体，当中的二氧化碳浓度达到一个平衡，并且因为吸气用鼻子吸进来之后，我们经过鼻腔产生一氧化氮之后，让整个身体可以更加放松，更加增加我们的这个气体在身体停留的时间，会对我们的呼吸效率比较有帮助。练习肺活量呢，其实也很多研究还有文献都有指示到，在提高运动表现啦，或者是预防一些慢性呼吸道疾病啦，或者是延年益寿上面呢，是一个蛮好的方法。以上的分享如果有帮助到你，欢迎你帮我按个喜欢，并且分享给你有所需要的朋友。如果你有更好的方法，也欢迎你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哟。最后，请别忘了一定要订阅哦，让我持续提供更多的方法还有知识给大家。最后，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影片见喽。